那、嗯嗯、个，将一切的能量我们面我们的上帝，把美妙的诗歌献唱给我们的神。这时候我们一起，嗯，用经文，我们来型经文啊？今天讲的要讲的经文在，太初一七章二十四至二十七节，还有两个书一到二十二节。我们如果准备好了，我们就一起打开圣经。 新约圣经嘛，还有福音七章二十四至二十七节，还有两本圣经，章二十二十节。如果没有带圣经的，就可以看啊，屏幕上有一个毛笔字一起来。起这时候我们一起来诵读，二十三。所以，们听见我的话，就去行了，好比一个聪明人把房子盖在。 石上，雨淋,淋水多，风吹撞着那房子，房子就倒塌。因为根基立在岩石上，我们听见我就话，不去的，好比一个无知的人，把房子盖在沙子上。雨淋,淋水多，风吹撞着那房子，房子就倒塌了。 并且好好爱，讲的是，只要你们一起啊，不要单单听到自己。我们再来一遍，要听到和你们只是，只是你们要喜欢。不要单单听到自。己。 今天我们要以坚固磐石的这个题目，一起带来思想，带来反思，什么话语？就是说，马太福音讲看见啊，看见巧，看见空的，一看中间的，多么大的那所啊，就是这样的。我们来看马太福音的时候。 啊，马太的第五章、第六章、第七章，就是在耶稣在山上,上的一个教导。去，呃，我们我们投影啊、呃，牧师的那个影片。嗯、我们在讲到一些呃辅音的时候，也会用到这一方面。 ဘာဝိဓုတောင်ပေါ်ဘာဝိဓုတောင်ပေါ်ဒေသနာလို့ပြောရကြလဲဆိုရင်သခင်ခရစ်တော်ကတောင်ပေါ်ကိုတက်တယ်ထိုင်တယ်အဲ့ဒီမှာတပည့်တော်တွေကကိုရော့မနာအစုဝေးတာတဲ့ခါမှာကိုရော့ကတောက်လျှောက်တရားဒပုတ်ဒီဒပုတ်ဟောပါတယ်။ဒါကြောင့်မယ်တောင်ပေါ်မှာဟောတော်တရားဖြစ်သောကြောင့် 丈夫敌人啊，属于这个当时被他来击败的。为什么我们会说到他是一个在山上,上的福音呢？因为是耶稣带了门徒上山的时候，门徒都激动在耶稣的时候，耶稣在那个时候讲了一篇又一,一篇的道教导的门徒。就是我的，就把我一他把的，我的和那些你那些困难的，丈夫敌人啊，也你都从击败的。我们这里看到嘛，他第七加二十四啊。

在那个耶稣在山上讲的第一个的福音就是关于祝福方面的，就是讲到了八福，就是学习的有福了，哀痛的人也，啊为啊清清的人也是有福的。 当然是讲完八五的这个道之后，他继续又讲说：你们是世界的盐和光。比如像火来得，太阳来得，起来得，干嘛？我们叫做“地平轮地”、“太阳轮”。然后又教导了关于八五的问题。 六大经营方面的、哎。那比来看嘛，精神进步没丢呗，人家不仅做到九江八路第九路来讨饭的。也讲啊，不要做主，只要去补给人。比如晋江第二号的。别讲那些个。 白露清江，就是论施舍的方面也有讲到。说当今的三个第 o 个好人。还有老导的方面也有讲。当今凡他呢，以及凡他讲到好人。论到天上的财富地上的财富也有讲到。第二个睡觉心静的，哎、嗯、呀，没漏家的，哎呀，那个好人。不可以随便的去评判别人等等。 เจโตหลันและจีนโตหลันอาจารย์ก็เลยอรัญเมียวไฉมงพระพุทธมนต์ในลุเย่ยัง讲到魔骨提携提路ขอ <noise> 得于该高灵နိုင်ငံတို့古皈要มา帮助古了这一家古呢ขอ把的诸行诸教和诸阿陀呢今天佛的本在方面也有讲到而让莫得开经那佛呢第开三个弥勒提亚的干尼萨逼 当波嘛，系列经嘛，后来的在亚里彼端的阿卡嘛，尼古丘巴，阿哩尼古丘来的，亚伽罗，尼古丘伽罗，嘛得苦，那舍利，那舍空，是吧嘞？我们看到从论八字开始，一直到各个样的，也是在山上,上的讲到，到最后的解析的话，就是在这七香十四至二十七节的坚固的磐石这方面做一个结束。 第六，阿松达尼贡中的第亚尼古进入阿亚古去吧耶。哎，今天我们一起来看这最后的这个方面，一起来学习神的话语。进入马德库的森林的圣阿古，拜进入第亚。我们一呃，从怎么来看嘛？在福音二十四章十五节，我们一节一节的来看。第勒利托比吧。我们的好吧，比阿古纳霍耶的第亚。 အဲ့ဒီတရားတွေကိုမင်းတို့ကကြားတယ်ပြီးတော့အဲ့ဒီတရားကိုကြားပြီးတော့မင်းတို့ကနားထောင်တယ်နားထောင်ခြင်းမှာလိုက်လျှောက်ခြင်းကဗာမိဋ္ဌအဲ့ဒါဆိုရေတဲ့ကြောက်ပေါ်မှာအိဆောက်တဲ့ပညာရှိတယ်ကြူတယ်ဆိုတာ

来追来晓得心家呀没数了，走路注意没？<noise> <noise> 我们要反思，我们要注意，听到听到不是听完、啊、就停止的，而是要去实践、去行动，才真正的带出价值。家里家里多嘛，来追来晓得心的，都家多安得多，就来数。咦，叫多嘛？应晓得都一样，是吧？没多少，巴没。 马到我就去遵循，就去实践出来，就好像是一个聪明的人把房子盖在磐石上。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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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 你根抽就告诉我们，当风吹啊，水冲撞到那些房子的时候，房子为什么不倒塌呢？因为是把房子的根茎立在了磐石上。就是、这是耶稣基告诉我们。嗯啊、我们来看嘛，他第第二十六章啊，二十第七章二十六二十七节的时候。Okay. ဆိ so, oh, okay, right, ုတေ no, mad, ာ့ခရစ်တော်ဟောခဲ့တဲ့တရားတရားတွေကိုကြားတယ်။တော့ဆရာဆရာမတွေဟောတာသွန်သင်တာတွေတိတိကြားတယ်။ဒါပေမဲ့လည်းနားမထောင်ဘူးလေ။လိုက်လျှောက်တဲ့အသိဉာဏ်ရှိတဲ့သူကဘာနဲ့ توا တူတယ်လဲဆိုတော့တဲပေါ်မှာအိမ်ဆောက်တဲ့သူလူပိုက်တဲ့သူတွေဆိုတော့ 都是查法的，就是基督的教导我们也听了、啊，牧师传道的教导我们也听了、啊，但是我们其实去实践出来，这样去遵循的话，就好像是一个无知的人把房子盖在沙土一样。对，刚 <noise> 的<樂>，就是都差的，是个奴隶，把奴隶奴隶这样好，一年是，比如一年每度每度每度都差的，度慢对，我就度到了，每度度的了，一年是。 这佩 e 了别人，没有不 e 明的，没有不大的。鲁麦他就都怕怕的。我们来看经文的字眼，我们看到他在用的词，一个是有聪明的人啊、呃，然后呢，缅文的话，不是说不聪明的人，而是用了什么？就是一个愚昧的人，一个坏的人，好像用了这样的词。我们中文的话，就用了聪明人和无知的人。就是叫那个 the people。我们不要成为愚昧的人是很重要的。 吾买的、啊,吾吾吾,吾吾,吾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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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磐石山，一个是建立在沙土上，最后的呃，完工方面也是不一样的。我们但没一起建房子，建造房子有个困难的，是大家都要一起来承受的。那我们合影。来来来，啊不不不。 好,上 <noise> 面一下。我們往上去。OK, 要 <noise> <noise> 就了。在在上面一下。OK, 繼續繼續。各 <noise> 位,其實我們 software A 的아무이야方面,就要的ベデン加到篤篤唄。把ベデン的哦,約,比如說耶斯,比如說麗拉,哎那加到ベデン加到篤篤唄是說對呀。 我们在建造房子的过程，大家遇到的困难是一样的，都是雨淋啊、水冲啊、风吹啊，都遇到了同样的一个困难。所以要了解了，那他们得学的这个，哪里是别的？没有了，哎，只要到大家了，那他们就就就都不能够得学的这个了。这样的必然无嘛？至少多丢的钱，又有那那个好处。 罗鸡妈的鸡耍个有来清不？要没出来对呀？我们看到了，虽然问题困难是一样的，但是在一个另一个人是信尊行的人的话，他的结局是怎么样？虽然风吹雨淋，但是坚固的。但是另外一个人，他却遭遇到了什么？房子倒塌，并且倒塌的非常的大，所以困难的结局是不一样的。 就像是一个聪明的人和一个愚昧的人，我们来看他们的这个过程。我们看下一，刚刚那一张。哎，好滴，好。赵婆妈是吧？看越多，阿弥大概咯，阴阳是非的，这个草皮水，雷大哦，草皮烂的，丢大哦，雷大哦，不，他妈，这里有一元，有两元，不草，草大呢，阿 看嘢不会，要看越多风雨过嘛，自收钱出来就过嘛，自收钱这点，阴阳是把一个有智慧的人，他建造房子的时候，他不可能是建了之后就希望他被大水冲塌就倒塌的，都希望是坚坚固固的，所以必须要选择在坚固的磐石上来建造房屋，才是一个智慧的人。 就 <noise> <noise>、啊、是得嘛嘛，地少的都蘑菇变绿了嘛。就是鸡来这看嘛。就是养的多家里是个农民，得嘛嘛地少的人家，后面没房子，后面没西边地少，欠七八嘞是嘞，还一分钱就发这样啊？对啊。<noise> 我们可以看到那一个把房子建在沙土上的人，沙土的人，他的房子是没有根基的。这真的是耐人寻味。没有根基的房子怎么可能会稳定呢？<noise> 那那个了就买去的，这个就是愚昧人。那你要么是没地面的，哎呀，你不怕地上的这些的。也就是说，在不稳定的因素上去建立一些中央的房子。哎，就像那个罗家哎呀，罗家先生欧莎哎呀，不怕地上的些人都是虚假的。有些人把自己的生命建立在财富上。罗家呀，先生欧莎不怕地上的那个了，不流氓，哎呀，来吧。

其实阿伯叫列耶稣阿的是第你他告诉我们：，如果我们把我们的根基建立在世界的荣华上、世界的权势上的話，我们迟早面对到风浪的时候，是一定会倒塌的，而且倒塌的很大的。这是耶稣最后给我们的提醒。要看的啊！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坚固的磐石。O. 一路一山巴里，crypto 耶斯嘎古，扎勒，皮 <noise> 罗，那有，看有，来晓得，阿尼路阿特达嘎，阿路特达咧，开耶多，不个只只打波嘛，欧尼差比只少些，铁的，苏拉追阿巴咧。基督的磐石，让我们看到，就是一个聆听基督话语的人，然后顺从并且遵行的人。这个人呢、啊，都是。 把他的人生建立在坚固的神的话语上、磐石上。这个什么？这个 A 的 logo，有地少的看嘛，看一看哦，没地少，苦水挖开挖不来，啊，青梅雨有来的西瓜米打 t 把来。如果我们建造一间房子的时候，我们没有立好根基的话，那我们的房子就会面临一个随时会被倒塌的问题。这个 A 的 logo。 啊，业绩收多，哎呀，噶罗，欧米贴吧的。毕竟你的房屋的建造，最重要的点就是下面的根基要立。尤其，克言亚罗耶，正如欧米噶罗，克着耶六十八兆，这亚是噶罗马地基的信心贴吧的。我们说有信靠，意思就是说，我们都知道，我们的基础根基就是在神的话语上，就要信靠神的话语。尤其，克言亚罗耶，欧米噶。 克州 <noise> 我们的坚固磐石就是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加利亚利加贝利达是巴连。其他的都是沙土。就是犹罗教徒那那的。卢油罗，比比拉卢油罗教。我们讲，我们来讲一些以色列人的历史。摩西阿提提亚卡罗，他牛牛都路过，东边八年，西八年。透过摩西来教导了以色列人很多的方面。 特别牛油果但是呢，他们却不听。比如，耶，呃，周，呃，周日嘛，七点半左右，哦，七点来。我今天都很忙的，阿姨，他要洗个地，拉牛油果，回家的，上洗手的，散步的，准备吧的。那你这些人在护理的时候，上帝也供应着他们的一切需要，保护着他们，面对各样的问题、各样的困难。的。 他们也能够，他们能够听到神的话语，也就看见神的作为，看见之后也感受到了神的作为。但是呢，他们这些人还是不听。他们的心非常的坚硬。哎，滴路，那龙潭有水一道，就是从咱这里边的那边，有没有啊？ 不压力最大，那么看来丢人刮不打，是吧？如果我们也像你这个人的心病的话，当这样的问题困难来临的时候，我们是面对不了的，我们是承受不了的，一定会倒塌的。的然后你那有几多钱咯？钱嘛多，钱亏多是干？现在嘛都也东，东边的好点嘞，哎呀，哎那就家里看嘛，哎里家里哎呀婆嘛，那晓得心情哈？ 一路开嘛多，这个地少多阿婆嘛，地少的唔会缺乏的。所以今天我们每一个星期，我们要来听耶稣的话语，然后呢，接受这个牧者对我们的教导、陪伴、牧养，我们都要来跟随的话，我们就是把房子建立在磐石上。一路悠悠呢，路路飘来咩？阿得信多平安耶，六百阿婆嘛，六百第二多婆。 我最简单来讲，就是我们必须要建立在神永生神的话语上，我们的生命。我们讲到神的话语的话，这个是从神而出的。这个是讲到了圣经，就是从神的话语是真真实实的。 比亚这个阿西曼提多叫老话，尤其生产了呀吧？哎，因为这是神的话语，所以我们完全的可以放心的相信。如果把到你比亚这个阿西曼提多叫狗血，因为是神的话语呢，是充满力量的大能的。啊、嗯，可以啊，那细节是有权力的。啊、嗯，在圣经的歌呢一首呢，是能够有给我们有生命的力量的。 ဒါကြ音<声>音ောင <noise> ့်မို့နုဒပတ်တော်တရားတော်မှာယတ္တိတိဆောက်တဲ့သူကတော့စုံစမ်းချင်ဘဝရဲ့ဘုံတိုင်းဘယ်လိုပဲတွေ့ပါလိမ့်စေဘယ်လိုပဲမိုးရဘယ်လိုပဲ লী လာဘယ်လိုပဲ লী လာပါလိမ့်စေဘေရောပါမပြူလဲနိုင်တဲ့ခိုင်ခိုင်ခြင်းအားဖြင့်ယတ္တိရှင်သန်ပွားပဲဆိုတော့ကျွန်တော်ညီမတို့သိရပါတယ်။ဘဝခန္ဓာတိုင်းကလည်း真的把他的生命他的方寄在神的懷裡是不是果然是深刻的調整那個 男孩，你们说他都不会被打败，也不会打他的。假如沙拉那个将白能败的，不往那边去。我们来看诗篇第章。哎，假如你们罗布伊查古，我们这边是没有写。假如沙拉天的色古，安格天都是马拉布伊查瓦古，把脚查勒死了。阿努巴做个，阿里古被。

今天我们如果是行在神的话语里面的话，我们就不是走在黑暗里的人。因为我们行在光中，我们就能够呃免我们自己去磕磕碰碰到很多的东西。神的话语会让那些愚昧的人变得乖巧起来。 လူရဲ <noise> ့နှလ <noise> ုံ <noise> းသားကိုပြုပြင်ပြောင်းလဲသေးနိုင်တာကလူစကားမဟုတ်ပါဘုရားရဲ့စကားနှုတ်ကပတ်တော်သာဖြစ်ပါလေမြို့ကైပြင်ရင်心的不是人的話而是上帝的話ဒါကြောင့်မို့ Salandia 29တရားနာမှာ Salandia 29တရားနာမှာနှုတ်ကပတ်တော်ကစီမီးဖြစ်တယ်ကျွန်တော်တို့လျှောက်တဲ့လမ်းရှင်းမှာ 所以在诗篇一百一十九篇一百零五节里面说：“你的话是我脚前的灯，是我路上的光。”如果把这个熄灭、熄灭、燃掉的，但烧油、燃麻线、浇不拢啊，没熄灭嘛。如果我们让灯在前面指引我走，说我们按了这个指引去走的话，没有道理是走错的。走路磕肉地、磕肉盖、比跌起来、撞来不习惯。也不会说去撞到东西去别倒。 然后今天就来讲阿弥陀，六个八道五加有呢，不都老八吗？所以今天我们只是听到什么话也还不够的。加弥勒卡，来追来少不多，是吧？我们听了之后呢，还要去遵循的。阿古讲的都昨天的，哪古呢？阿古哪古呢？在家。那不必。讲的要都听的，心里头积累的干嘛？平安六个八道是加五，哪有地有加有。 那的能够把有压大就多堵？两两个书生，二十二姐告诉我们：，我们只是听神的话语就够了，不是的，而是告诉我们说，只是你们要行道，不要单单听到，自己欺哄自己。<noise> <noise> <noise> 嗯、我们要成为怎么样的人呢？就是要去实践、去遵循神话语的人。基督啊罗，你刚出第二日嘛，好嘅，第二日第二日就讲过，拿头的土加盖嘛，第三日就盖嘛。耶稣基督是已经结论的方式告诉我们，听神的话语并且遵循的人是把房子建在哪里呢？是磐石上。 比亚斯加努巴罗波玛诺查马查比埃利波玛雅吉特辛多瓦雷布耶阿库蒙奈格雷雷耶雷耶西瓦利西罗马米尤雷奈鲁苏拉图亚瓦尔。我们也看得到了，当我们把自己的生命建立在神的话语和身的时候，任何的风吹雨淋都不能够使我们倒塌的。尼利比亚斯加特欧西亚的马努罗索维阿蒂。 今天我们的神或者神透过牧者传道来给予我们的教导。我们的来给予我们的教导。我们的神或者神透过我们的教我们的神或者神透过来给予的来给予我我们的神或者道来给我们 来晓得晓得所以阿拉听如果我们听到了，然后去遵循的话，这是一个聪明的人。的事，来晓得晓得，所以的都噶，唔买别人话咧。不管别人怎么说、怎么教导，你怎么听到、怎么看到都好，就是在那里不去遵循、不听的话，这样就是一个愚昧的人。 ဒီလိုသောဇမတို့ကခရစ်တော်ရဲ့သွန်သင်နဲ့နှုတ်ကပ္ပုကြား၏ရှားဇမတို့ရဲ့သွန်သင်ဟောပြောတဲ့အဆုံးမှာတရားစကားတွေကိုကြားပြီးတော့မှနောက်တော်သက်ရှင်တဲ့သူတော်ခရစ်တော်၌ထိုင်မာသောအုံ၏ကိုခြားတဲ့သူပဲဖြစ်ပါတော့တယ် 今天我们遵循了神的教教导，透过神透不他不人的教导，我们也聆听也遵循的话，我们就是已经把我们的生命建立在基督里面坚固的磐石里面了。不不不管是如何大的暴风雨，不管是稣磐大洪水，不畏不管是多大的大风吹，我们一永远不会倒塌。大家好。 所以，你我们一起，所以他说是一个结论。你念力，开面的啊，开面的欧面是哪个？黑阿爷能够把刀切到脚，能够办到，砍牛逼。那这来烧特星期阿天，这种开面刀欧面刀恰恰把住。 坚固的磐石就是神的话语，所以我们这样遵循听神的话语，就是把自己的生命建立在磐石上了。哈利路亚，感谢大荣耀上帝赐福所以听他话语的人。我们把时间交给主席。